小王子找呀找呀找笋笋，两根，一手一根。多嘛？大半桶，大半桶。调整坐姿，好好起码有享受。 20-30斤笋。忽然有什么异响，吓得俊俊一跳。你看他的屁股，熊熊不能走，笋笋不能扔，干脆在架子上吃了吧。今天他还一不没有小心去游泳。笋笋碰到木杆掉现在了，天气凉了，他竖可能起耳朵听了听，没有想动了，又下来找，还是坐着吃舒服啊。哎呀呀，咋又有异响啊？又想上架，回头想想，我是熊熊，我怕谁？坐下淡定的吃，而且太棒了！这个脑袋聪明的天天